这是牛不拉，看一下啊，它那腿上有2000多户人，然后基本上有1/3还要多的人都是种的青椒。看了一道街，门口盖院里头全部都是辣椒，打出飞的都是。先装几亩啊？十来亩了。十来亩。赶着都是十来亩，有少的。过年人少。一十六亩，哎，栽着了。名人栽了吗？米着了。人多了，米不来。哎，米着了。今年的青椒多，你没有金龙鱼。一勺这金椒，这金椒，一块它里边有一颗。好了，再往这头搬到这边了。嗯，这边这地，这个地没得库房。多了不可以，黄翻。少了不弄的新鲜。嗯，你看这辣椒，哎，一块又一块。你看一块它，你看这，一块它净新鲜。嗯，这辣椒品相没说嘞。这辣椒一般化，也不烂。当时说青椒这次下雨了，不多，多着。当年打漏了，哦，当年漏，当年下雨了，弄着窝了。那还住在让上了？让你给赢的，看你了。哈哈拿枪去。让你给赢。那不是钱都掀开了，都给危险。拿枪那都是恁的。嗯，多少亩？十来亩。你看，咱这站着都是十来亩。还有二十亩。你亩旁的亩啥活？你光说不挣钱都挣不。还有二十亩呢。还有20亩的，还有30亩，还有20-30亩的还。这是种的啥品种的呀？这种的是那紫山鹰吧？紫山鹰？咋紫山黑山鹰？紫的你在净瞎胡说！黑山跟那个紫山鹰一样，你妈都是净装大的吧？这个，好像个紫山鹰，那不是紫的啊？这个胡说！这是个黑山鹰，它是个紫山鹰。黑山鹰，黑山鹰是挺好的。哎，我太装，都是个。哈哈哈哈哈！你看咱这栽了几药呀？栽了几药？两药，一药好的药烂的。啊，对对对。一药好的药烂的。一上栽了这一点。嗯。咱那上青椒好。咱那上栽的都分的蟹分3药，分4药，分的可多了都。啊？那咱想都不好摘，有标啊！看咱这青椒多好，今年种青椒可搂住了呀！俺标几天了？今年要啊！今年吧，上班了。一年种小卷才搂住，小卷10块。小卷啊？哎呀，像俺种的是大卷，就7块多。他都们都种了这那哈多，小卷都已经7块钱一斤。小卷是毛品种啊？小卷是那个细的。红太阳啊？红太阳。红太阳价格中二斤，红太阳10块。这大脚今年也不知道啊，估计还得涨往后。是照吧？红太阳的小脚红太阳都10块多一斤。嗯。这今年又煮贵了。今年这青椒种，青椒也好，价格也好，还。嗯，对是。嗯。不价格好，种的农民咋弄的？这涨那涨，农民东西不涨。兄弟喝300斤，出个出个工。摘米米出来6毛钱，给这米的摘1斤6毛，一斤六毛，哎，这米的打工出来6毛钱，摘一斤。管饭不管饭？管呢？管饭。你管你把你几里地跑来咋的？你跑过去吃饭呢？不管饭是7毛。哎，自己买的不管饭，7毛外面就是6毛钱，管着饭。管饭。是的，是的。对吧？你外面你这么贵，你在年纪了，你也烧着饭呢。你看这青椒喜欢人疼，你看你还是赖的，这个还不好的。嗯，看这青椒，这是强势的。今年的辣椒大丰收，辣椒也好，价格也好，啥都是大丰收。看这村上你呀，真是家家户户种的都是，今年可搂住了，可亏了。今年咱俺亏了，俺俩一块也没中，哎，亏的流鼻血。妈，那叫吃个汤，我那怎么办呀？嗯，那你说说，你上哪去？大。不做，亲戚说了，我耳朵挑挺多。做呗，大事儿啊。
你说呗。有个大事儿，刚才跟那和尚俺打电话，跟那都说了了。说啥？问问你跟你妹。说呗，我就在一边放着你，我听着呢，说吧。那不带。那关键你吃苦呀嘛。我打算买房嘞。我买房嘞。嗯。买房的人家，人家都是建房的，那买房，听人家说在那块新农村啊，就是盖房。新农村，新农村这，不得十年以后。新农村你买也受不了，买得给小孩买呀。哇，咋的？就是啊，你这，哎呀，新农村那都是强挺。他十年以后吧，俺孩儿都多大了？俺孩儿都十六了。对呀、啊，都十六了。反正听人家说是新农村顾客了。那房价还便宜啊，真的。我不光看你想，你想买你就买，你不想买呀就给家盖。打算从哪儿从？给家。从哪儿弄？东区呗。买家近。买过来老了我上上下下子不用你知道不知道那不会买个电梯房啊人家都说你看人家给家盖一点多少人家都说了马上在那都谁又不知道咋规划呀找一间我怕死哈哈哈哈怕死你这怕死啥意思不知道怕死我是现在他们家都八千多了那他要再涨了呀那不弄个，那比如说拿人家，在那广州待过，那人家他三千多一平的时候，那弄啥弄个？你看看，怎么这一辈子不凑了？你这腰细才结了婚。你不知道眼转才可笑嘞！我给眼转说说，眼转，赶明儿了给你买个房了，你住到时差吧。我住到家给你住一块儿。哎，说了了，我还是乱充。那咱再听听了，咱要家都盖盖。嗯，好吧。我说那要是给你买个房，叫恁媳妇恁俩住到市场中不中？那中啊！这个是不是？就是这嘛！你看现在这是叫我瞬间无语，我的天哪！就才十岁了，我说给你买个房，到时候叫恁媳妇恁俩住到里头中啊！现在这媳妇都是这家人房子都不打算盖了就这个样嘛是不是咱们也不打算盖了快赶快结婚了肯定是市场得买房嗯跟这都行你正常提前买好了赶快他上学了成个基金他们都该做了他都该往那上了我打我那先弄了一套是不是中不中啊乖买不乖这房子我给你说了我怕死这不是俺哥恁俩商量，这大事儿，这一辈子大事了呀，英辉呀，不是，哎，这买房，你不让听不懂啥意思，听不懂啥意思，买房啥意思？哦，这了，这妈不高兴，你不知道啥意思？这了啊。俺家大事儿我又不当姐，你给我商量个商量。我的妈呀，谢谢。我的娘哎！哎，我先说一点我的意见，咱买房只管买，你想买了只管买，反正我不参与。听人家说是快新农村了，再一个是新师傅，咱不要求，任何条件不要求。我姐姐不说，姐姐不说，姐姐。我说还不顺利嘞，你这还有十来年的，可能提这气儿的。这妈一细怕。哎呀，这妈一细心，我说我说辛苦干一次。那可不是，我跟你说，你早晚买着，你吭气儿都中了。虽然说大事我不当爷，这事上还是大力支持。对了，没有，你有猫缺了，我猫的时候是大力支持，你猫缺了，你跑给他，走，咱俩结结合个姐姐。哎，我给不了你啥意见，不大声，恁两口商量，给你不了啥意见，用着猫了就不用吭气儿。不大声。妈，那走吧，我还当门岗，不当门了。你两口商量，我还当俺老头去。